倒霉的狐狸正在被游隼攻击。别看游隼个头小，它的攻击力可是非常强。兔子仅仅被攻击了一次，便当场失去行动能力。因此，狐狸只要被攻击到，就算不死，也将伤势严重。狐狸也想反击游隼，可惜它的速度在游隼面前就如同没有动一样。狐狸也知道这一点，它赶紧躲进了草丛，这才躲过了一劫。而下面这只大鹅就没有这么好的运气了。游隼不停来回对它发起攻击，游隼飞行速度非常快，达到了每小时200公里，这让大鹅都分不清游隼的位置。倒霉的大鹅被攻击了几次，便已失去逃跑能力。但游隼还是没有停止攻击，只要大鹅还有生命气息，它便不停来回攻击。